杨哥做的炸酱面，我们来尝一下。终于下雨了。哎，下雨凉，可能凉快了。下雨就舒服了。哦，这么丰富。烧开水，然后煮面条。煮面条。对对对。这是买的这种哦，他们这种面好吃些。他们就是这种细的。然后，如果是那种就宽一点的，他们都是这么长的，都给切了。这是北方的炸酱面。嗯。我现在在烧水。烧水把面一煮就 OK 了。好。哎，小圈圈啊。它关在车上面。我做这个吧，我做那小的。哎，不要紧，一样的。追的我都是。吃面。来。太好了！我现在就是我要先把你叫过来，等你我煮熟了，你再过来，那面就坨了。多放这个菜码啊！这菜码放的太少了。就是要多吃菜码。雨下球。哎呦，雨下大了！这个老爷子老太太多放菜码。对，阿姨叔叔多放菜码。你再放点菜码。这里面来，外面下雨了。啊，对，坐那边去，坐里边呢。坐那边，来，有点下雨。叔坐那边。哎，谢谢。不客气。我的面不要煮太时间长了。好，这一开咱就捞。它这个面好像不是很粗的哈。对。长的啊，只要是熟了就行。有些人他吃面喜欢吃粗煮的。好了。对。我就喜欢吃那种带一点生味的。嫩的啊，嫩的。哎。好吃不好吃，做这个酱，你酱味道很好。酱他都说他炸的酱不错。回去要是得到好评，回去我就开一个这个面馆。你那个酱全是面酱，甜面酱。但是对，没有那个豆瓣酱。没有。不是。甜面酱。你可以捞点出来，然后。来，你来吧。不是，你捞点出来，然后那个再煮第3锅把这个。没人吃。这不用煮的吧？不，再煮。不是，没人添了，都够了。我是不添的。我们都不要了，因为我烧的多。一锅呢，你们不是一人，你们那个不要了。你们就管不是你们管自己下，你们管自己。你们2个人吃的啊？再来一点点就够了。你的？你看，吃不了了吧？那你还能多。这人不能下。大毛，你那碗太小，一会儿。对，你们都。我先吃了再说。你们都那个什么，不是一会儿把这个再。我现在也2点多钟，等一下要吃饭呢。吃多了，然后往后又喝不下去是吧？主要是多放菜码啊，菠菜放里，还有黄瓜这个肠什么的。不吃菠菜。菠菜是大力水手吃的。对呀。那个我们老家有一个这个叫原汤化原食。喝这个汤。对。喝这面汤是很好的。是啊，我看到有些面馆他送的汤就是这个面汤。对。所以这个面汤留着，这个面汤要留着，这个面汤要留着，放凉点一会儿喝。我再煮。这面是好吃，但是就是唯一不辣。啊，有那个什么，有那个老干妈，你要吗？老干妈不要。老干妈也是甜的。谢谢我。椅子不要拿，椅子不要拿。衣服晾着衣服了。对。衣服。就这里面，对。哎呀，下点雨凉快。下雨好啊。少雨了。对。那边少雨了吧？这盆还可以啊。哎，郭哥，这儿你那有雨没有？没有哈，要有雨望你来点。你也把这碗拌着吃。这个。对。你们都放菜码放的少，菜码要多放。老爷子够不够？够。哎，叔叔，这再煮新鲜的，咱天窗开了吗？天窗没开吧？我关了。行。好，你们慢慢吃。我拿一个秤子。要唱卡拉 OK 可以，下午唱卡拉 OK 啊。咱们娱乐节目也得丰富。不能再走。
带走带走吧，带走吧，够了够了，一个凳子。够了。炸鱼。哎，有，谢谢。哎呀，这个晚上我觉得拿酱一拌就做凉菜下酒，哎，棒极了。对呀，好啊，晚上我再炒个西红柿，炒鸡蛋。晚上不炒，晚上我这直接点外卖。水啊，有一边放低点，让那水往一边流。对了，你说的这里，这边放低点。哎，好了，行。对，要不然它上面兜的水太多。就是一个小技巧可以拯救你一个这个两口。他们不知道这样我们哇好了。对。哎，要不要往里来点他们那边？不用。不要紧，这边就往这儿来点。你不知道？那儿。黄吃美食这个技巧。我靠，生着我这我吃饭时候都想那么大，我这早也不下，晚也不下。你是赶上这个时候来做的吗？刚才出去他找不回来了。我这窗户都没关。哎呀，关。赶紧关。我的窗户好像也没关。你这边的要关起来。我这边关起来。顶了椅子过去，哎，顶了这个椅子。不要。这鱼怎么那么大呀？太大了！我的想，我这有伞呢，你看。不用。这鱼不行。在这边。我勒个去！快搬车里，搬车里面去。不行。这2分钟的时间。怪我们警惕性太低。是啊。我们太放松警惕了。没有想到会是这样子。对。我刚才还在笑他们，我说他们没关，我跑过去，结果我里面全部是水。这你估计还得撑一会儿。然后我帮你撑着吧，你去吃。不能收，这个不能收，现在收不好。就撑一会儿，收了以后你这里都麻烦。咱们就撑到这里，没事的。这短短2分钟的时间。然后我帮你撑着，你就去吃。不是，我不吃了。不是，你吃没事。你先去吃啊，我们吃好了。我们已经吃好了，来，吃好。来。没事。OK， 顶在那里。天哪！你可以把那个杆子顶在那边。收一点顶。收一点顶。收不了吗？对。好，等一下，好，卡进去。我这个坏了，插不进去。插不进去吗？可以。哇，高低怎么样？可以了，差不多了。刚才在笑嘻嘻的吃，哎，这个说这个雨下的不大，是吧？哎呦我。吃吧，这个杭州生活见证了这个无限的乐趣。对，这就是杭州，这就是真正的生活。对，我去看一下老爷子他们。对，好，他们，你先看一下。哎，这有伞。有伞。反正是啊。这是什么事儿？这雨太大了，是吧？就这么一下子时间。还现在也没事儿了。现在就好了。让你们吃。让你们吃。哎，搞笑了，太搞笑了啊！你那个没事吧？那个。我没事。关了哈。先吃，不然面糊的不好吃。
我那碗接住。来，别提了，吃了，现在没事了。现在可以吃了。这一餐饭吃的最有意义是吧？这是最难得的一次经历。没吃好。嗯。吃完以后，我们把这个雨棚收起来。如果要支雨棚的话，你们把车掉个头。对，因为风是往那边来的嘛。现在可以不支了，我觉得。现在不需要支啊。不行啊，你不能喊，你这一喊把雨喊过来了。哎呦，我要上车了。我们。哎呀，笑死了！刚才我们全部收拾好以后，对哥们说：“来呀来呀，你再下大一点。”结果马上就下来了，哎，把我笑死了。哦，你看一下，下好大，就这么一下子。我刚才只是没把它那个动作拍下来，我要把那个动作拍下来的话，那真的是叫一个呼风唤雨啊！